是啊，那么公白了。那么现在就请公主出来吧。你很烦哎，不要一直跟着我。好吗？你一点都不了解微积分公主，你知道微积分是什么吗？微积分学是微分学、积分学和极限，还有无穷级数的一个数学分支。你懂这些吗？完了，这些我都不知道，看来我是知道吧。母后啊，我想要嫁给乞丐，请你成全我们。不行，他只是个乞丐啊！我一定要跟公主结婚，就算我是乞丐，我还是会很努力的去赚钱。你那样吃饭都吃不饱了。虽然我觉得微积分很酷。
很困难，但是我觉得只要有心就会学会它的。虽然呢，我最后没有娶到微积分公主，但是我会多多的去了解它。虽然都没有我的戏，但是我会认真学习微积分。